李敖病逝，陈文茜哀痛无法提笔。台湾讯，台湾知名作家李敖3月18日病逝，与他相识相知于40年的好友陈文茜哀痛于横，在面部贴文坦言：“我至今仍无法提笔，写一篇悼念他的文章。”陈文茜在李敖生病时不时前往探病陪伴。他去年底透露李敖病况不乐观，一切都在倒数，更盼奇迹出现在他身上。李敖传出罹患脑癌后，与外界联系变少，常常有人通过陈文茜询问李敖近况。陈文茜去年提到他病况时透露，医生不知道，他自己也不知道，唯一明白的是一切都在倒数，折一个日子算一个日子，看一次月亮算一夜。他那时还曾对媒体说：“我想要回那个笑傲江湖的大哥，但他已骑着白马远去。”我们以为的永远，原来只是永远的短暂。40年来，陈文茜看到的是李敖一段又一段的奋不顾及，以及最终的失望与落寞。在他告别我们之前，多数人早已告别了他，而我至今仍无法提笔写一篇悼念他的文章。陈文茜发文提及李敖80岁生日新书发表会，明显备有疲倦，倦的可能是他对于网络假新闻及狗仔文化时代的失望。这对于李敖是人生最大的挫败。当年坐穿捞底，主要青春年华才气纵横时，他选择对抗，也等于选择了封杀自己。最后他的信仰在岛屿民主实践的过程中不见天光，只沦美俗虚与假。隔一年，李敖81岁不能好好走路，接着被诊断罹患罕见脑瘤，而且瘤就长在脑干上，不能开刀。2017年3月起，李敖开始进出医院，一次心跳停止，走过鬼门关之后，肺炎脑瘤变成满脑袋的癌细胞，他的意识渐渐不清，生命开始倒数。这个世界多数的人并不了解他，陈文茜说：“不明白嬉笑怒骂下的李敖，对某些原则的坚持，对于某些世俗的利益，在原则问题前，他多么潇洒，多么豁出去。”没有相同信仰的人，看到的当然永远只是他的表面。